好，欢迎回来，我是咪娃。今天的视频呢是跟大家一起来开箱，然后跟大家分享一下最近我都在网上买了一些什么东西。那主要都是衣服和鞋子之类的东西，这次没有美妆的东西，我想要把它放在另外一个影片。那如果你感兴趣的话，就继续看下去吧。首先呢是一个这个是一个叫 Modest 的网站 ，Modest M-O-D-I-S-T。我第一次在这个网站上买东西，所以我就只买了一件衣服，想试试看它的视频到底快不快啊。然后包装什么好，very nice。那它的包装什么都很 OK， 很好看。然后那我就拆了，我买了一件衣服。包装都还蛮精美的嘞，这里有一个它的发票吧，应该是，然后这些东西，然后这样子的，我看一下我买了什么，就是这样子的一件上衣，它是一件粉红色的，然后呢，就前面很长，然后嘞，看不见嘞，前面很长，然后这种后面是短的那种。然后袖子是比较好看的，是这种喇叭袖。然后这边开叉的。我下次录一个穿搭的视频，再给大家看一下这件衣服吧。这样看起来还是很漂亮的。OK， 还蛮满意的。那这个网站以后就可以买。OK， 这是第一个。第二个呢，是我在Farfetch上面买的一件。这件衣服其实我刚刚已经有试过了，然后我决定要把它换小1号。是这一件 Balmain 的这个西装，它呢是一个像这样子这种料子的。然后呢，我以前穿 Balmain 一直是穿38，所以我这个也买了38。可是这个就不像那个一些收身的那些就是款式咯。那这个38我穿的就有点大，肩膀这里都掉下来，所以我准备把它去换掉，换成36。但这个就是料子啊，还有那个型都是我很喜欢的，所以OK， 这就是第二件。好嘞，第三个是我在这里买的 Selfridges， 这样子一个非常大的箱子。猜里面是什么呢？它是跟我今天口红很配的一样东西，嘿嘿，那每次都是里面是黄色的哦。然后呢，其实我只是买了一双鞋啦，但它塞了一个就是那么严重的 packaging。OK， 这就是我买的鞋。这双鞋本来我是想在我们这边那个 Harrods 里面买的，然后没有我的 size 了。我在网上找，我找到了。这是 Balenciaga 的这个靴子，就是像袜子一样的靴子，就是这个是布的来，不是袜子那一款，就是长的。我站起来给大家看一下，很长。那它这个头啊什么就是特别好看，我觉得就是今年。你可以不买任何牌子的东西，但是 Balenciaga 的东西还是要买。就是不管说它这个靴子啊，或者是还有那个运动鞋啊，那个都可以买一个。然后，对，然后呢，其实它的右腿这边是有它这个的，我发现右腿这边是有它的这个 BB logo 的。可是左脚好像就没有，对，所以是不一样的，两只脚是不一样的，超美的，今年超级流行大红色，你看看我的嘴巴是不是很配？我嘴上是 NARS 的那只，我等下把收到写在下面，好好看，今天晚上就想穿，可是其实我现在在发烧anyways， 然后呢，只是一大箱 ASOS 的东西，其实我还蛮喜欢在 ASOS 上面买东西的，因为有很多东西你知道，其实他们家如果你就是稍微挑一挑的话，它还是有很多很好看，然后又很便宜的东西。所以呢，
就是你正好如果闲着没事啊，可以上厕所啊或者什么的时候，你就可以把它拿起来翻一翻。OK， 我把它放在凳子上。我买了一件这样子的西装，就是这种 hot pink 这样子的西装，下面是这样子的2颗扣子的这种。然后呢，我还买了一双这个颜色的鞋，应该是这个吧。这个，然后我就想说我要穿一样的，上面也是 hot pink， 下面也是 hot pink， 可是这2个颜色好像有一点点出入不是很像，还好啦，就也 OK。然后我就想要拿这双鞋来配这件衣服，因为我觉得今年就是会比较流行那种大色块这样子的，就是浑身红啊、浑身粉啊、浑身蓝啊这样。我还蛮喜欢这种搭配的，然后就觉得也很简单。其实说实话，你只要把浑身都穿成一个颜色就好了。所以我就买了这双，算是超级便宜的，好像才100块吧。OK， 舒不舒服就已经不要管它了。OK， 然后对，所以我刚刚不是说要穿一身红一身蓝这样子吗？然后就买了一身蓝。好像这2个蓝色也不是很像，我就是这样盲挑，就觉得差不多的感觉。然后呢，我就是买了这一件，就是这种蓝色大卫衣，也没有什么特别的啦，就是一件蓝色很大的卫衣。然后小裤子，就是那种 track pants。也是蓝色的，然后想说这样子就可以穿一套，然后下面穿一双袜子、靴子也很好看，就连配说这个也 OK， 对不对？就虽然说穿出去会很打眼、很夸张，但是就是还是好看的搭配吧。OK， 然后呢，买了一件这个，是最后一件了。这个嘞就是一个这样子长的连衣裙，很长，你看。就大家可以穿到膝盖下面，可是呢，它是高领的，然后后面呢就这样子镂空，就是大露背，有2条这样子的带子。就是开箱真的是没有办法让你知道说这件衣服长什么样子，只能等我下次拍穿搭的时候穿给大家看啦。所以今天所有买的东西我还挺满意的，就是除了Farfetch那件大西装要换一个36号之外，OK， 那这就是今天我所有要分享的东西给大家了。这个视频还蛮短的，然后我相机现在在闪也就快没有电了，所以一定要加快步伐把这些部分讲完。就是如果你喜欢我的分享的话，请给我点个赞，然后关注我的频道，谢谢，拜拜，哈哈。